36年了，在这36年的养育之恩，我永世难忘。你是我的慈母，你教诲我，我永远铭记在心。恕我不能不孝，来不及报答。妈，你要一路走好，带领阿燕、春春、佳怡和爸爸一起往生极乐。燕，我最爱的老婆、老公，爱你。这是最后在你的面前跟你说，老公永远爱你。从你叫我的那一天起，从来没有离开过我。虽然我很忙，但是你不抱怨，担起贤妻良母的责任，细心的照顾好孩子。但是天命弄了我们的缘分，以这么在这10年里面就这么的断了。我们的承诺天长地久，已成尘埃。但你永远活在我的心里，你永远是我的最爱。我答应你，我会照顾好爸爸妈妈。老婆，